说到这个健康生活、健康饮食，一般想到就是多吃蔬菜水果啊，清淡啊，少糖、少盐、少油。但实际上呢，还有一个吃什么样的，比如说什么样糖、什么样盐、什么样的油更健康，也是值得注意的。没错，市场上就有很多零零总总的食用油嘛。对。那么里头有一些饱和脂肪的，还有不饱和脂肪的。我们在准备不同的料理的时候，究竟该怎么选择？我马上请营养治疗师蔡宁一小姐来为我们分享。你好，小姐你好。你好。首先第一个问题啊，有人讲到这个油是有烟点的，对吧？嗯。那究竟什么是烟点？OK 啊，所谓的烟点，它其实是指的是一个温度来的啊。我们在烹饪的时候，一旦把它的油加热到一个温度，那在那个温度，那油就会开始烧，就会开始分解啊。分解后，它会开始冒烟。嗯啊，在这个冒烟的过程中，它其实会产生一种自由基，就是free radicals。嗯，这些自由基其实是对身体有害的啊，因为它会提高我们癌症的风险。哦，所以这就是有必要了解不同油的不同烟点是吧？就不同的油有不同的烟点的是吧？对对对啊，所以市场上呢经常看到的食用油有好几种，然后它们的烟点都各自不一样的啊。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一个图片。所以这个图片就是说明了，好像比如说最低烟点的就是这个特级初榨橄榄油，就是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它的烟点就是160度。就人家所说的冷油是吧？是就比较低温的油，比较低的啊，低温油，比较低温的油。然后最高烟点的就是这个米糠油还有黄豆油，它的烟点达到超过250度。所以中等烟点呢，就是剩下的好像葵花油啊，或者是花生油这些，它的烟点比较中等。所以相对来说，高烟点的就比较不太健康，对吧？相对来说。也不是说这样子，就是可能高不一样烟点就的油可以用来烹调不一样的食物比如说我们要冷拌的时候或者做沙拉的时候，比较适合用低烟点的油因为这些油如果再加热到很高的温度的时候，它会开始冒烟所以不适合用来比如说炒菜啦或者油炸。像是如果橄榄油的话，就比较不适合拿来炸东西，因为它烟点比较低就适合拿来做沙拉，是这个意思。对对对。然后普通炒菜的时候呢，就可以用可能中等烟点的油，比如说那个葵花油或者是芥花油之类的当然炸呢？当然炸物我们是尽量建议少吃。可是如果真的需要炸东西的时候，我们需要选择高烟点的油因为这些油比较不容易冒烟因为一旦冒烟了过后，它就会产生一些对身体有害的物质。对，但有些主妇觉得油用的时候不要太浪费，它会重复用哈。到底重复用可以吗？重复几次可以呢？OK， 基本上我们是不建议重用油或者是这个回锅油不建议的因为这个跟烟点的道理是差不多一样的。因为一旦你把那个油加热了过后，它就会开始分解然后你再收藏第二次再用的时候呢，其实它的烟点已经被降低了所以用来炒菜的时候呢，它就可能比较容易产生这些自由基对身体有害的物质。另外一点是脂肪，它其实有分两种嘛，一个是饱和脂肪，另外一个是不含饱和脂肪。那我们像看到这种市面上的这些食用油，它们又是里面含有哪些脂肪呢 ？OK。所以我们在市场看到的食用油脂肪其实可以分类成两大种一个就是饱和脂肪，一个就是非饱和或者是不饱和脂肪OK。所以饱和脂肪来说呢大部分都是棕油或者是椰油，它的饱和脂肪含量会比较高然后不饱和脂肪的话，就是所谓的那些花油啦，好像芥花油或者葵花油、玉米油、黄豆油、花生油这些都是属于不饱和脂肪含量比较高的油。那么为什么菜油被分在这个含有饱和脂肪这一类？菜油
基本上啊，我们所用的食用油大部分啊都是植物做出来的，对吗？所以它们大多数都是可以算成一种菜油。可是如果你在超级市场你看到一瓶油，它的包装上面它指定是菜油或者是 vegetable oil， 嗯，其实你再进一步的去看它的成分的时候，你会看到它其实可能是棕油来的。哦，所以如果它是另外一种油，比如说啊非饱和脂肪含量比较高的油，比如说花生油或者是黄豆油，它的标签啊，它的啊包装上面它会指定是花生油或者是黄豆油，它不会写着是菜油。菜油的啊，所以上面看到菜油其实可能是棕油，就是饱和脂肪比较高的油。嗯，那我们听了这么多油哦，像我这种比较不太会烹饪的人啊，究竟要怎么分辨健康的油？它有什么样的特质啊？啊，健康的油呢，就是啊非饱和脂肪比较高含啊比较高的油，这些是所谓的比较健康的油啊。因为为什么它比较健康呢？因为如果用非饱和脂肪的油来代替饱和脂肪含量高的油，它其实是啊对我们身体有益的，它帮助降低坏的胆固醇啊。因为坏的胆固醇如果很高的话，它会导致血管阻塞啊，血管阻塞过后呢，就会导致各种啊心血管疾病，比如说中风啊，或者是啊心脏病发作。所以是。我们怎么去理解市场上的油它能产生好胆固醇呢？对啊，这个所以通常啊非就是饱和脂肪的油啊，它会把我们坏的胆固醇弄高，所以这个是不大建议的啊。然后反而那个啊非饱和脂肪的油呢，它可以帮助降低坏的胆固醇啊。可是那个啊对，那么怎么理解它的营养标签是吧？主要是对，怎么看那个标签来知道？哎，这个是饱和的，那个是非饱和的。OK， 所以以下我们可以看一个图片呢，就是比如说这个是一个玉米油的标签。好 ，OK， 那标签上面我们能看到有很多种不一样的营养。OK， 最主要要看到的就是它上面写 total fat。就是总的脂肪，然后它下面会有有表示它的脂肪有哪几种，就是 saturated fat， 它就是饱和脂肪，然后 monounsaturated fat 或者是 polyunsaturated fat， 它其实是指的是非饱和脂肪。所以要选择比较好的油，那可能包装上面这些标签我们要做一个对比，来选择非饱和脂肪比较高的油，这才算是一个比较健康的油。所以它只要高过饱和脂肪的那个比例，只要非饱和的这个脂肪高过饱和脂肪，就是比较属于健康的吗？可以这样讲吗？就非饱和脂肪越低越好。对，是我们除了看这个营养标签，你刚才提的还有什么标签买油的时候需要注意的吗？除了这个营养标签的话，那可能有些产品上面它可能会写着一个有那个金字塔的标签，就是较健康选择的，它上面可能会写着 lower in saturated fat， 它就是饱和脂肪含量比较低的，就是这个意思哈。对，所以看到这个标志也是比较值得购买的。对对，它就是说明可能这个会比较健康。或者它上面也可能会写 trans fat free， 就是没有反式脂肪，或者是 no cholesterol， 没有胆固醇。另外有一个说法就是椰油里头含有这个月桂酸，那他们说这样子的这个物质可以提高好的胆固醇。你认为呢？所以有某些研究就是发现到这个椰油，因为这个月桂酸的关系，它可以提高我们好的胆固醇。可是不要忘记了，这个因为这个椰油它是超过80%的饱和脂肪含量，所以它同时也会提高我们坏的胆固醇。所以基本上这些研究可能大部分都是在健康人士来做实验，所以在目前为止的证据我们还不是很确定比如说如果一个人已经有高胆固醇或者已经有心血管疾病，适不适合比如说大量的使用这个椰油会带来什么样的效果。所以还是建议椰油因为高饱和脂肪含量是尽量少用或者适用的使用。好，非常谢谢，谢谢你到节目当中的分享。的确吃的健康非常重要哈。好，再次感谢大家收看，欢迎观众朋友可以浏览我们八世界资讯娱乐网以及狮城时事面部网页，收看我们的网络视频。狮城有约，我们明天见。明天见。